月快一點靠近，讓8月更高的氣溫使我心內漸沸騰。9點鐘午餐倒杯冰水，1點反瞓睡意未退，3點洗澡自家食風裏，總之反轉所有時序。窗邊飄落小雨點，伴細葉與碎花，一天一地一個人放空了，帶點神化，躺於梳化輕訴起那支斷線吉他，真心卻不想戒口吧。餐餐寵物擺呀擺，最得意那尾巴，一早一夜一個人看小說，帶點文化，專心煲劇雪櫃裏最好尚有雪吧。看咗已經在倒數的暑假，幾多的考試，深宵